六三家，我是蕾蕾。好，那今天我要做的是《鬼灭之刃》九宫格。那这三个我要做主角三人，其他剩下的九个我要做的是九柱大人。好，那我先做，因为前面这三个我原本就做了非常的难，所以呢，我先给大家参考范例本。我的范例本，这是嘴平一之助的。所以我就想说这三角形嘛，就刚好配合。然后这里的话，我找一个更适合的，我先画一下 Google。我是参考在这范例。然后炭治郎羽之的话，我是插这个的。再来是富冈勇羽之，虽然我少了这小橘方块，可是还是有像。色调我都尽量去配了。好。那首先我们现在做善意本人吧。善意的话呢，我们拿出笔刷的油漆，因为善意的头发偏金黄色吧，可是它只有金色少了黄色，可是点下去呢其实还是有像的。我对你示出善意，姐姐我有次我有，你可以好好对我说出现，我就不用按这个就可以这样直接出来的，因为其实我刚才有先偷做。为什么你偷做？哦，你拍你的，不要那个。其实我根本没有在理你，我不是在生气。然后善意的调色配好了吗？我们再来二 D 图形嘛，直线的线条，把它拉到一个适合的最长长度，把它调成黑色。然后呢，复制。放去第二个位置，复制，再放去第三个位置。好，直条放完了，我们复制，做出一个中的。中的，复制，再把它放去其他地方。因为其实善意他头发，如果观察的很仔细的人，应该都会观察到，他有一些头发的痕就是不均匀的方式。不会说你不均匀，善意不要对我生气。不过他也应该不会对女孩子生气。那这样我们的善意部分就完成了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来一个忍讲吧。好忍的话呢，它是黑色头发的底线，然后大油漆。接下来呢，这个你有头发需要调配一个亮紫色，因为忍讲的头发亮亮的。然后呢，回到我们的二 D 图形。讲这个，对啦，这是你忍。刚才调的亮紫色配上去就 OK 啦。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是要做蜜梨酱。蜜梨的话呢，一样做它发色的部分，以发色为主最容易辨认。如果你做它什么队服的话，哦，别人说是谁啊？鬼杀队队服都一样，影部队的吗？蜜梨酱本身它的头发就是偏，就是绿色绿块会少一点，绿色的色块会少一点。对，因为它是，那我们就尽量少。它是上粉下绿，然后对，然后全部调青绿色，就可以做出我们蜜梨枕的效果喽。可是你，它就跟蝴蝶忍一样，要做这样绿色。我先偷看一下我底下桌垫还有谁，啊，要撑不住了。小奶狐姐，小奶狐，他不是也是？我是要九柱，英柱，英柱君，还有谁？英柱比较难。不死川君，先把它做完。不死川君比较简单。对。啊，我知道不死川要怎么做了，这是一个非常作弊的方式，请勿。如果想要做细致一点，不要用我这个方式。
他们怎样写我们就怎样写，先一个打叉，再一个看似木的东西，我们他怎么写我们就怎么写。电脑字就很丑，老师说。副词撑完成，等下这擦有点怪，我用橡皮擦把它擦掉。不到一分钟呢，好像已经到。你不是副词撑，我就写个沙不就好了。好了，因为它是那个白色的，不是撑完毕，它的伤痕啊。啊，对了，不死撑的伤痕才是它的经典。你要改一下这个啦，改一下颜色吧。我刚刚有试了一下，这个颜色最接近啊，这个啦。完毕。我这是神。这一黑一黑橘。接下来呢，要做他的蛇。我能不能帮他做点描边呢？好，然后呢，这个有啦，这样子不就可以做出小帝王了？你在做谁啊？哦，一黑，这个蛇是那个吗 ？W， 这好像烧脑筋符号。你听得到声音哦？我在想他没在听哦。Hello， 你没听到我讲话吗？他真的没听到。你没听到我自言自语哦？Hello， 他真的听不到哎。我被打击了，受到严重打击，请稍等。是在做什么？忘了。我还不知道他在笑什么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转个方向，白，好，尽量呈现这种状况。然后呢，这里再贴张蓝无。蓝无而蜜。头
哦，好了，是这样，开始点点点点点，把它放大，所以要让南无阿弥陀佛在最中间。姐姐，好，开始。在做什么？我知道你在做什么，你在做飞飞米与西米，对不对？对。南，嗯，啊，你的南面勾起来太不好了，南瓜的南会行。我知道。画这个手会抖哎，哇！其实我也不知道真的。姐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太小了。南无阿弥陀佛。再来换下一个了。然后印住，无印然，无印然蜜梨，那个善意还有蝴蝶兰都好随便哦。我随便，我就随便。没事没事，好，虽然会不像，可是我就尽力，好吗？欸，它复制完的时候会闪一下，它会有一种光面的感觉，对对对，它会有一种光面的感觉。我再偷复制一个给你看，呜，呜，呜。你是在画泪吗？哎，不是，那个是印度的。对啊。OK， 再来呢，是在头上的那个罐罐，头上的罐罐。我们要做有宝石的感觉。复制，复制，打勾。好了，一柱做好了。最后一个柱是谁啊？岩柱大哥，为什么我一直忘了？嗯 ，OK， 讲所有人都完成了。好，下片再订阅我们专家六点多时讯，不要再下次见，拜。喂，我结束了。Hello， 我结束了。喂，我结束了。我结束了。他没听到，那拍一张哈。对，拍这个画面嘛，对不对？哎哎哎，也要一起拍到。好，拍拍，有拍到你，有拍到你的，也要拍到画面。哎，也要拍到画面了，这样就有了，有没有拍到画面了？等一下你先停住。有吧？好。有啊，你看脸都变形了。好，再帮你重拍一张来，快点。要不要拍到妹妹？好，阿妹妹不是你画，你跑进来拍干嘛？嗯，她有在途中协助帮忙。是啊，好，我协助那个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协助不？这是谁？英柱。英柱是谁？这边是天元，也太随便了。雨随天元哦，那个三的老婆的。对，三个老婆的。这又是谁？岩柱，好随便。岩柱呢？阿弥陀佛的不是这个吗？岩柱那是石头的岩，啊，这个火的岩，就是那个已经死的那个。叫什么名字？信寿郎。信寿郎，可是岩柱感觉没有那么的那个吓怕。你可以画个冰。这是谁？无意郎。无意郎是谁？霞柱。
哦，蛇柱啊，哦哦，那个创始者他后代过刀两个月就成为主的，这是蛇柱对不对？对，这蛇好可爱啊，你看，你看他抵完啊，他抵完我画心思，嗯，来让 GoPro 录下那个很可爱的蛇，这样放大就看到蛇了。我真聪明哎 ，GoPro 不够远，就用那个相机来取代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没有？没有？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好好，这是那个嘛，对不对？副边缘人嘛，对不对？边缘人，这就链柱，对不对？对，粉红色，这就是这蝴蝶人，好像怪怪，蝴蝶人没有黑的吧？有啊，他有黑色头发，啊。哦，是哦，蝴蝶人比较没有那个 feel。蝴蝶，可是蝴蝶人如果用粉红的，又跟他很像，就链柱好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这是那个嘛，哈，爱哭鬼啦，那个。我们对任何人都要释出善意，对不对？善意。嗯，那，啊，这就是那个嘛，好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没有祢豆子哎。祢豆子，之后再放。啊，这就是那个嘛，猪嘛，对不对？对，猪。啊 ，ending 了没有 ？ending 了。ending 啊，没有，我没有出来讲话可以吗？哈？需要我出来讲句话吗？炫片界订阅魔掌六点都是炫片，下次见，拜。他这个丢。好了。